我操！祸不单行，好山遇暴雨，下到山底，发现路被河冲毁了，原路返回起码得2小时，体力不支，食物不足，把电子产品放进防水袋，然后决定把河跨过去。喜欢跑黑风扇的兄弟们注意了，我把坐标放上去，注意避雷。从这里下来，骑了2个小时才下山，然后到了这里之后，那个路被水冲垮了，本来是这样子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样连接起来的，但是路被水冲垮了，那台阶起码车上不去，我打算从这里挑战一下，要不从这里去算了。哎呀我去！我本来是想走这里，但是感觉这里也不靠谱，那边可能水更深。上不去了，退下来，退下来，手套也湿了，然后鞋子也湿了，我操！消耗的差不多了啊，而且发现这个水一直在变大，那如果雨下的再大一点。